让古代女囚生不辱死的酷刑铁莲花，大清唯一被凌迟的公主，高人推算竟有300刀。中国古代刑法残酷无人道，针对女子的刑法更甚，若女子因为贞洁问题被处罚，政府和民间所施行的处罚往往让人生不辱死。与之相比，进猪笼都算一种比较体面的刑罚。在中国古代封建制度之下，诞生了许多新奇的东西，人犯罪后的惩罚也是层次不穷。这位可怜的公主叫做哈达公主，为什么一位公主会遭到这样的刑罚呢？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欢迎订阅，跟着史约馆带您了解那些不为人知的历史。当初努尔哈赤把皇位传给皇太极的时候，有一个人不服，这个人就是努尔哈赤嫡子莽古尔泰。可是因为他为了得到自己父亲的赞美，居然把自己犯过错的母亲给杀了，所以他父亲觉得他不适合当皇帝，最后他没有得到皇位而传给了皇太极。后来因为他的不服气，便和姐姐哈达公主姐夫商量，决定杀掉皇太极夺取皇位。由于索诺木向皇太极示意，后来皇太极先下手为强，让莽古尔泰暴疾而死。而后又因为冷僧姬的告密，结果害得哈达公主遭到软禁。事实上，哈达公主根本就不想参与皇权之争，莽古尔泰和他商量谋反之事，他开始也是反对的。后来莽古尔泰一意孤行，他只是没有再反对，也没告发而已。可是皇太极不这样认为，最后给他定了一个凌迟的惩罚，正好用哈达公主来记国号。将来大清的国运如何，就看哈达公主怎么死了。高人推算大清将有300年国运，建议皇太极凌迟哈达公主300刀，100刀保君泰，100刀保国强，100刀保民安。皇太极当即传旨凌迟哈达公主300刀，谁知刽子手却没这个手艺，只凌迟了100多刀，哈达公主就死了。铁莲花女囚坐得上去时，狱卒拉动木马尾部的一个机关，铁莲花便会一开一合地在她的下体内不停旋转，让女囚顿时痛疼难忍，大有生不如死之感。那么铁莲花究竟是什么样的一种残酷的刑具，为何会让古代女人望而生畏，听之胆寒，坐之魂飞魄散？古代中国官方的最常用的是驴纸，也用裸体杖背等。其木驴，一种针对女性犯人的酷刑。所谓木驴，其实就是一头用木头做成的驴，木驴背上竖着一根大拇指粗的尖木桩，当女犯被强行按坐下去时，那根尖木桩就直直地刺进了她的下身，而且随着木驴的走动，那根尖木桩也一伸一缩，直弄得女犯下身鲜血淋漓，痛得撕心裂肺。很多受此刑的女犯往往会惨死在木驴上。在古代，这种刑罚常常用于惩处所谓的偷情淫妇。破身，一种针对处女的酷刑。古代一些贪官酷吏为了自己的目的，强行破坏女犯的处女之身，要么指使凶猛男犯或下属强奸轮奸女犯，要么指使几个粗壮女人捉住女犯，剥掉衣裤，用一小木棍插进女犯阴部，鼓捣几下，使女犯处女膜破裂。传说羊奶无与小白菜中的小白菜就惨遭此刑。幽闭，一种针对女犯的宫刑。目前有2种解释，一是将女人终生监禁在深宫之中，俗称打入冷宫；一是用特制的锤子锤击女犯的胸腹，直至女犯子宫脱垂，掉出外阴，使其终生受罪，无法结婚和生育。霹雳车，一种据说是专门对待女犯的酷刑，它可以连续发射利器，针对女犯的胸腹或生殖部位，以巧而缓地置他们于死地。此刑传说由隋唐之间的周宣帝发明。除秽烙印，一种针对进门寡女性的酷刑。所谓进门寡，就是一些闭塞地区称呼那新婚不到百天丈夫便死掉的女人，婆家人最是记恨她，认为她是八拜克夫命，所以就施之以除秽。烙印，指使几个粗壮女人强行用剃刀剃去她的阴毛，以消除晦气，叫做除秽。接着又使人用特制烙铁烧红后按在她的阴腹上，留下印记或者烙上其夫的名字，这叫烙印。借童羊，
一种土匪虐待女性的酷刑，将赤裸受刑女绑缚梁柱上，使其两腿岔开，下面放一熊熊火炉，火炉上放一可以活动的铜制阳具，打手一踩踏板，铜阳具便飙升起来，向女人阴部恨恨地戳上去，如此一踩一放，铜阳具一伸一缩，女人受其烫伤，痛苦无比。看了这些刑罚，都让人有点毛骨悚然的感觉，真不知道古人如何忍受下来。古代十大酷刑包括剥皮、腰斩、车裂、锯五行、凌迟。追根溯源，剥皮在历史上最早的记载是在三国时期。事实上，汉景帝曾孙广川、王刘据曾经有过生割剥人的说法，但是详情已经无从考证。到了三国的时候，孙吴末帝孙皓就曾经用过剥皮这种残忍的手法，史书上也有相关记载。孙吴灭亡之后，孙皓投降了晋朝。某一次，孙皓在旁围观司马炎和骁骑将军王己下棋，王己突然发问，向孙皓本人求证他是不是曾经剥人面越人族。本以为孙皓会感到惶恐，哪知孙皓竟大方承认，并且说出自己那样做的原因只是因为那个人曾经失礼于自己。孙皓的直白将王己吓了一大跳，因为当时自己的脚正往司马炎那边伸去，于是赶紧把自己的双脚收回来。如果司马炎也像孙皓那般计较君臣之礼的话，那么孙皓此前的行为也足以让他受一次剥皮之刑了。所以在听到孙皓的回答之后，王继才即刻将自己的双脚收回来。由此可见，剥皮之刑人人畏惧。后来到了十六国及南北朝的时候，一些统治者们常常活剥人的面皮，看着他们痛苦的死去来满足自己变态的娱乐追求。一首烹煮、宫刑、月刑、活埋，对于一般人来说，这些刑罚比死亡更能让人感受到痛苦。所以随着封建社会的消亡，十大酷刑也逐渐退出了历史舞台。在六朝之前，剥皮之刑仅仅只是冰山一角，只剥人的面皮。到了元朝的时候，剥皮之刑开始已经发展到剥掉全身的皮了。根据史料记载，阿合马被诛杀之后，忽必烈带着士兵们来抄家，在阿合马爱妾尹柱的家中发现两张完好的连着耳朵的人皮，当即质问尹柱为何收藏人皮。尹柱解释，人皮主要是用于诅咒，诅咒的时候将人皮放在神座上，发咒与食人皮就会应声。听着尹柱的回答，忽必烈不觉毛骨悚然，直接下令将尹柱等人剥皮示众，让他们也尝尝被剥人皮的滋味。到了明朝的时候，剥皮之刑被大肆使用，且更为残忍。明太祖朱元璋建国之后，对贪官污吏严惩不贷，为此还专门颁布了一个相关规定，官吏贪赃六十两以上的枭首示众，剥皮炫草。在哪里剥皮？当时地方各个府、州、县、尉衙门左边的土地庙就是剥皮的刑场，所以老百姓又称土地庙为皮场庙。对于那些贪官污吏，剥皮之后还不能安宁，而是将整张人皮在满草之后悬挂在官府衙门前以示警戒。这些酷刑真是恐怖到如临十八层地狱一般，叫人闻之色变。车裂，顾名思义就是用车子把人分裂开来，而古代很多时候车裂都不用真的车子，而是用五头牛或者马拉扯人的四肢头部把人撕裂。在古代也有不少名人受过车裂，最有名的就是属于商鞅了。虽然商鞅的变法革新为秦，奠定了富强的基础，但是下场确实极其悲惨。而汉代开国功臣彭越也是被刘邦下令受车裂之刑，并灭了宗族。斩首与腰斩比起来，可真是一个天一个地。腰斩就是斩首的进阶版，刽子手持刀将犯人拦腰斩断，而这一刀下去并不会立即死去，那疼痛可就真的是难以言喻了。据说朱棣就判了方孝孺一个腰斩之刑，而当时方孝孺被腰斩时还书写13个篡字。这种刑法大家一定不陌生。是的，这就是电视剧里妲己所发明的酷刑炮烙之刑。烧红的铜格浇上热油，底下熊熊烈火，在铜格上走的犯人若是受不了，也只有落得被烧死的下场。而商纣王昏庸无道，常常用炮烙之刑逗妲己开心。斩首最通俗的说法就是杀头，这应该是古代用的最多的刑罚之一。
我们在很多电视剧里都能看到处决犯人最多就是斩首，而在清末废除了很多酷刑，斩首依然保留了下来，直到1905年才以枪决废除了斩首。在古代还有很多很多让人谈虎色变的刑罚，本来一开始只是为了惩罚犯人，但有很多确实为了满足统治者的变态心理，比如孙膑受过的月刑等等。还好现在都已经废除了这些刑法，想想都令人胆战。